这辆从400多公里外开过来的小鹏 X9，大哥说他家人去跨年时不小心经过了一个大坑，前减震突然砰的一声就趴窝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了 S 店，S 店给出的方案是前面2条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10万台币，同时还要等3天配件到期才能交车。大哥晚上还要用车，等不了那么久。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是通过视频下方联系我直接过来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把减震修复回去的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？已经没有多少人愿意干着又脏又累的活了。接着师傅会按照原厂的标准将减震组装在一起，只需要一盏茶时间就能搞定。有需要的高端修理厂，车主评论区留下666，我们联系你。